诸位同修，今天当家师父要跟大家分享的地脚导师法语是：人经常因为生活一成不变而感到荒逸寂寥，所以在顺境的时候，更应抱持一念忏悔的感恩心，以顺来逆受的生活态度来自我要求，将自己安住在五戒十善的善法中，则抚养皆安心自在。就像蔓藤植物，虽然没有强壮的树干，但若能攀附着稳实的支架来生长，一种能向阳见蓝天。诸位同修，其实逆来顺受只是第二觉的功夫，因为凡夫众生本来就具有喜新厌旧、喜乐厌苦的习性，对于身边一切违逆自己的顺贪的逆缘逆境，都有强烈求出离的本能，所以逆来顺受只能算第二觉。真正第一觉的功夫应该是顺来逆受。说到这里，男众就要特别注意，现实中就有许多真实的社会案例，比方说年轻夫妻在度过共苦的艰辛岁月之后，却反而无法同甘的白头偕老。问题出在哪里？因为饱暖思欲，心放逸。所以当家师父在这里要奉劝大家，务必将五戒十善落实于日常生活当中，成为一种生活法则。每天依着法则过生活，逆来以感恩心顺受，顺来以忏悔心逆受，忍得逆境，更要忍得顺境。只有对顺境、逆境都能堪忍，心才不会因为空虚而放逸。心不放逸，才能避免业障趁虚而入。祝福大家佛光普照，善缘增长，内外大吉祥。阿弥陀佛。